哎，后溜了，哎呀，哎呀，刹都刹不住。铁锹，起床了。可爱的铁锹，早上好，起床了。哎呀，我的铁锹又大了一点了。来，过来，我抱你下来。哎呀！铁锹，过来，过来。早上起来它都要跟我粘一下的，它都要粘一下。啊，一晚上没见了，它都要粘一下，非常乖。我的铁锹真是棒。来，它这个毛发已经开始退了，这里都发白了，都开始有那种新的毛发出来了。朋友们好呀，我是在乐山的武夷山。昨天夜里是在这个萧山区露营的，准备一人一车一狗，夏季骑行西藏，用5年时间骑遍整个中国。一人一车一狗，出发了，穷游西藏。现在往温州方向还有300多公里，到了进入温州那个地方，全是大山，都是弯弯绕绕的隧道，上坡下坡，啊，一到那里。备用电池拿出来，充上，然后一绑。我这个支架看的是非常的正确啊，这个焊起来50块钱，这个焊一下值得。如果不焊，要是断了，那就不是50块钱的事了，对吧？这个焊起来50块钱，可以挑战西藏所有的路线啊！我觉得有信心，没有问题。上，哦，终于上来了。
大不大？这个坡大不大？哎呀，坡太长了。哎呀，耶，这个山不知道有多少。耶。哇，还有后溜了，哎呀，刹都刹不住，哎，这个坡太斜了，加把劲，哎呀，好希望那个小房车带驱动啊，小房车不带驱动，我估计。在这个温州就把我给累趴下。让我休息一下，在这个大山里面都还没开始，这么大的坡，哎呀，真希望厂家快点把这个小房车电驱动的快点搞出来，弄出来。哎呀，弄出来我就不怕了。这个没驱动，它要后溜了，我刹车都快刹不住了。不管怎样，也要把它走到前面去。前面是我向往的地方，很快就要到了。今天晚上要吃鸡了，吃鸡腿了，不吃鸡腿。还有那么多山，等下没力气爬了。马上就到上面来了，到平位置来了。好长啊！好了，我要上来了。好了，轻松了。帮我搞一身汗。好多朋友说我好多天没洗澡了，在这个大山里，我估计洗不了澡，每天都会汗流浃背，洗不了澡，没有水。我现在做饭的水都没有了。如果接得到泉水，就去接泉水；接不到，想办法去找水。山里面如果有人家，就去人家里面借；没有人家，我推都要把它推出去。哎呀，我真希望厂家能够把那个带电驱动的拖挂快点研制出来。技工大哥，技工大哥，你如果看到我这个视频了，哎呀，希望你能够再加把劲，早一点把它弄出来。我相信那个带驱动的一定能够胜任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的3轮车它也就是1500瓦，你研制出来这个就是2000瓦，后面是1000瓦，前面是1000瓦，2000瓦完全可以胜任。再加上人的动力，加上电机的动力，绝对可以。所以这个现在是前面只有一个500瓦，后面一个500瓦，再拉个几百斤的房车，房车一点动力没有。入了上坡，它不会往前走，它只会往后面拉。你想一下，这是什么样一个反差，对吧？你往前面推，它往后面拉，它给你反着搞，你哪里受得了这么大的坡呀？现在在这个深山老林里面，除了路边的汽车，就是我。现在是下坡了，下坡能够舒服一点，让它滑吧。虽说云贵川的大山厉害，但是温州的大山那也不是盖的。哇，你看，全是山，连绵不断，一路基本上看不到人家。你就算看了2、3户，一下子就看不到了。我现在在这个山上，好不容易走一段平路，
现在又在爬山了。这个山，这个坡不是很大，还行，能够骑得动。在最前面那个坡实在太大了，推得我。哎呀，前面怎么有一个这个呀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挡着我的路了。这是铁还是什么？哦，塑料管。这是塑料管。塑料管。我现在前车是不担心了，我现在担心这个呀，嘎吱嘎吱响啊！我生怕它断了，我的天呐！这个断了，我就真的是要在大山里面哭啊！哎呀，这个真的，我好害怕它断了，从哪里断我都害怕，真的害怕要命啊！它是这里咔吱咔吱咔吱响，就是这个地方，前车没问题了，前车一点问题没有，这是后车啊！这后车我担心的要命啊！前面又是大山坡了。又是大山坡了，我的天哪！现在是推坡的时间到了，一鼓作气把它推上去。又是坡，好，跑起来，跑起来，兄弟姐妹们！前面是我要向往的地方，好。不要停，现在还有惯性，停下来就麻烦了。终于可以骑了，终于推上来了。今天是推了第2个坡了，这还没到温州呢，这边还是属于杭州萧山的地盘。到温州还有300公里不到了，290多公里。我的电充满了吧？充满了。不充了，给它休息。好，拔掉，让它放在这里。这边充电了，太能充电只有0.8安了，没关系，我这里还有3格电，3格电够我平时手机充电了。我只需要留1格电，我都够了。朋友们，今天的电够了，在这个大山里面不怕了。雨没有下来。虽然它阴着，但是多少它有一点光，把电充满了，非常棒。能在你这里接水吗？啊，接水你可以把车往那边挪。水在哪个地方？在那边。在那边。在那边。你那我不要停在这里。我知道，我骑到那里去。啊，我不加油的。我看你就是踩着了。水接好了，做饭够了。谢谢了。从武汉。我碗给震掉了。这个路太烂了，这个路，它不会给震断、震垮了吧？这个要是搞垮了就完蛋了，炉子都没地方放。这个不要震断了啦，我害怕的要死啊！我看一下弯了没有，还好没有这么弯，总感觉有点下垂了，有点下垂的感觉。这个地方是断的。我把它绑起来了。到西藏那个路应该是平的吧，不会像这样子坑坑洼洼，它一震一震，它不断的给它搞断。
东西都被它震掉了。有没有前面有没有掉东西啊？现在是下午的4点钟了，我从我背后的318国道拐到这个，好像是一个荒废的路，就在这里露营吧。今天晚上，我看一下哪里有一个空场地好一点的。我想看一下这个下面是不是一个水井啊？它这里好像有一个小水塘，是水井吗？这个水里面怎么这么脏？还是什么原因啊？长草了吗？这个是草还是脏啊？看不出来呀。这边是一个荒田，还养了羊。前面，今晚我的露营地就在这里了。在下雨了哎，我赶紧。下雨了啊？下雨了。我没听懂。岛里下雨了。不是，不是的。我是旅游的。哦。旅游的。哦。我看到您在这，我那个旅游车在那里。我看到您在这里忙，我过来看一下。看一下这个水，我能提着洗澡吗？不能洗的，不能洗的。为啥？很脏的。很脏的。哎。哦。那有垃圾的。啊？有垃圾的。什么意思？我听不懂。这个知道的啊。啊。有垃圾那个放下去的。有垃圾的放在。哎，那个要啊？那个钓物嘞。哦，您这里养的什么？反正我没听懂。我要养个河蚌呀。啊？河蚌。河蚌是什么东西？养珍珠啊。珍珠啊？哎。哦，养珍珠。哎。哦。养珍珠啊，那个这个钓物啊，那是下去的。哦。这个当时那个很脏的。很脏的哈。哎。那我就。那皮肤也要刮起的。哦，皮肤会痒。哎，要痒的。啊。那就是很不卫生的这个东西。不卫生。哎。啊。您这养全部都是珍珠啊？哎，就是那个养珍珠的。哦。养河蚌珍珠的。哦。哎。不能，我们不懂。不懂，你不知道的。不懂。那个下水不好要去用的。哦。哎，这里不好用。这水不好啊。哎，这个水很脏的。脏的。哪个地方有没有干净一点的？哦，那个这里没有干净那个地方。都没有干净的。哎，那要到的山。您这个珍珠是怎么卖的？有没有珍珠卖？珍珠啊。珍珠还没长大。你卖几颗，还卖一条的。一条是多少？一条那45颗，有48颗，有53颗，有60颗。你18颗的是多少？那有几点？那你是5点的，是8点的，12点的，价格不同的。你就说18颗的，18颗。多少钱？那你要多大的？多大的是不是？哎。你就是中规中矩的，有指甲这么大。那这个就是10点啊，10点是多少钱？要10点，你要这么大要10点，12点。我听不懂，就是多少钱嘛？18颗。18颗。多少钱？这么大的？那要光滑的，不光滑的。要光滑的。那个价钱不同的。不，18颗我想买一条18颗。那要光滑的。你要买1颗光滑的，光弯数的，光切数的。你要这个货，你要拿到你可以看到，都你做价钱可以做的。这位喊大叔还是大哥呀？大哥叫不了，叫大叔。可以啊，他要参观，来，你来参观。可以，参观没事，给您看。嘿嘿。来，这是我的睡袋，我晚上把它铺好。这是我的垫我把它会归到那一边去。行走的时候我就放中间，居中那个重力它均匀嘛。还有个家伙的。一个小狗作伴。那他陪你的。对。就是这样的。你要到这里来旅游吗？还是什么呢？旅游啊。旅游经过这里啊。经过这里。
这位大叔真好，跟我聊，让我去什么前面那个什么镇，什么镇，反正我是听不懂，像乌镇，什么镇，我一句没听懂。我去前面做饭吃，他这个地方确实，他那个养的珍珠那个地方一飘过来的气味啊，确实有点难闻。雪橇，下来吧。对，来，我抱你下来。那好哎。是啊。啊。这个太阳能板充电，给它充。几个小时呢？可以说。大概5个小时左右。5个。这个天都黑完了，希望我的饭做好，再来下雨啊！千万不要下雨啊！真的，狂风暴雨要来了！我的天呐，黑了，现在才黑了，现在才4点多钟。下雨了，朋友们，烧不成了，不能烧了，打湿了。朋友们，外面下了狂风暴雨啊，菜也没炒，我的裤子都湿完了，都脱掉了。我把外面全部搞好了，裤子也湿了。哎，这个门刚才一下子没关。把我里面的搞湿了，里面都是进水了。我刚才给铁锹弄那个他那个盆子的时候，盖盆子的时候，我这个门没关，雨全飘进来了，都打湿完了。我这里擦一下，好像外面的雨停了，哎呀，雨停了，我要穿裤子起来炒菜了。我现在穿上短裤了，这场雨下的好狼狈啊，饭也没吃成，柴火也熄了，这个咋搞啊？又在打雷了，这个菜肯定是炒不成了。我用酱油拌饭吃，没有买老干妈呀，酱油拌饭。就这样吃了。朋友们，在房车里面吃了，外面刮风又下雨，有点冷。衣服也打湿了，裤子也打湿了。铁锹有狗粮给它吃没事，我就吃这个酱油拌饭，味道也可以。
今天晚上就在这个姚江镇，姚江镇这里后面是318国道，在318国道进来，这里有一块空地，这个废弃的公路上露营的，哇！吃了酱油拌饭，吃了一高压锅，然后身上全部打湿了。明天不知道出不出太阳，出太阳让它晒半天，大概4天左右就能够到温州。看我是如何能够把那些大山给翻过去的，翻山过隧道啊，各种各样的山，还有桥梁啊，好像桥梁还少，主要是山特别多，跟云贵川有的一拼，真的有的一拼。就是靠这个车了，这个车就不行了，这个小黄车我就害怕它那个拖钩会断，我真的担心它走的时候稍微有一点不平的时候一摇啊，咯吱响，哇，我就担心它会断了，朋友们，好担心。现在那个太阳能板那个支架我都不担心，就是担心这个断在路上我就麻烦了。哎呀，早知道那天焊那个太阳能板的时候，把这个也给它再加固一下就好了。哎呀，粗心大意，一下子没有考虑到这个事情，只考虑到那里去了。到时候到了温州再想办法给它加固，加固了之后我就稍微要省心一点了。到时候看吧，看5月份等那个新拖挂过来再说，新拖挂过来我就更好一点了，那个是带有驱动的，更好一点，那就去西藏啊新疆啊就没问题了。等我这次到了温州吧，然后重新再规划路线。我上次跟朋友们说了，就往上走，往北方走，2个选择。我从宁波到上海，上海那个有个318的起点，到起点是从318起点往西藏走呢，还是直接就是经过上海然后往上面走到北方？我想听朋友们的意见，是直接从上海318起点走，还是直接往北方山东那个方向走？山东北方那边走，说不定还可以去俄罗斯。俄罗斯不是现在有免签吗？说不定可以骑过去。到时候看情况，看是往哪边走。我想听朋友们的意见，真的听你们的。你们说往318上海318那起点走，那我就按多的来啊，按大家说的多的来。你们说往北方去俄罗斯，然后从俄罗斯那边往内蒙这边新疆这边来，那我就往那边走。反正就是2条，听你们的，评论区就交给你们了。我每一条，大家每个，我都是听你们。哎，这个又滑下来，刚才都滑下来了，我都听你们的，你们帮我建议。评论区你们每个人的每一位朋友，你们的评论我都有看，我基本上都有回，可能有个别的没回漏掉了呢，可能是没看到。但是基本上都回了，所以说我对每一位朋友的评论呢，我是非常用心的去看，然后都会有回复。所以说有什么好的建议，大家可以直接评论区帮我建议出来，我愿意虚心的去学习，去接受好的建议，真的去改变。好，那这个视频就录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明天继续翻山越岭，看我如何挑战大山，挑战我的极限，我的体能。好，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明天路上见，拜拜。